最近咳嗽变性哮喘的小朋友非常的多。今天我通过分享一个咳嗽变性哮喘叠加过敏性鼻炎孩子的病例，让大家了解一下中医从根本上解决小孩子反复咳嗽的根本思路。这是一个8岁的小朋友，自从上了幼儿园之后就反复咳嗽，然后去医院检查，被诊断为咳嗽变性哮喘，还有过敏性鼻炎。咳的话，特别是停掉2天哦，咳得很厉害，他也鼻子有吸哦。我3岁之前，我奶奶从来不生病，我真的很后悔送他那么早去上幼儿园。去年第一次在我这里就诊的时候，西药也吃过，氯他定啊、布鲁斯特，做雾化也做过，一直没有好利索。然后我就听医生建议开始打针啦，又做雾化了。但是那个打了1个星期针了，雾化，他停下来以后，他这个咳嗽又开始了。然后过了大半年，他妈妈联系我，谭医生，我现在快崩溃了，怎么办？孩子咳嗽一直老是不好。这边我真的也去了几个那种中医诊所啊，那种诊所，人家说好了，我就去了。首先我给他开了3副中药，同时要注意4件事情。第一个就是避风寒，一定不要让小朋友反复受凉了。刮风下雨的时候，尽量不要带孩子去外出，天气变冷的时候及时更换衣物。第二点，肾起居，一定要早起早睡，然后多去锻炼身体，让小朋友运动，增加免疫力，增加抵抗力。第3点，调整饮食，小孩子一定要学会忌口，像那种冷的、冰的，尽量不要去吃。然后发物、牛肉、海鲜这种过敏性鼻炎、过敏性体质的孩子尽量少吃。第4点就是健脾胃，脾胃为生痰之源，脾胃好的时候，痰湿才不会内生，出汗量才会减少，孩子咳嗽才不会反复，才能够断根。